如果你跟我一样，整天待在空调房里面，嘴巴又干又渴了，那就一定不要错过这个 NG 堂的金银花柚子糕。使用的是100年的传统工艺熬制而成的，你看它的膏体就非常浓稠。梨子本身的清甜，再加上柚子的清香，喝起来清清润润的，非常舒服。这个配料表就很干净，只有红西柚、鲜梨和金银花浓缩液。每天冲上一杯，真的是又解渴又解火，老人和小孩都可以放心喝。姐妹们，不要整天只知道捧着奶茶喝了，这个金银花柚子糕啊，你试过一次就会爱上它。